你要念幼保系。好，那你念幼保系，通常你在推甄啊、申请入学啊，或是进到大一的时候，可能很多老师都会问你一个问题：为什么你要念幼保系啊？那或许你可以问看看自己，你喜欢小孩吗？各位喜欢小孩吗？好，喜欢哦。如果心里面有 OS 的哦，可能要想一下的哦。好，那第二个，因为你喜欢跟孩子互动、说故事、玩游戏，或是做任何的一些活动啊。好，如果喜欢，那当然很好。那你喜欢未来让自己成为一个老师吗？好，或许很想也很期待。可是各位有听过一件事情吗？最近的新闻报道里面呢，很多的媒体在报道哦，这个在少子化的情况之下，不单单的影响到这个呢，小学、中学到大学的招生，甚至连幼保系也被打入了冷宫。幼保系打入冷宫这件事情，其实在前阵子，去年12月还1月的时候呢，刚好有记者问我这样的一个问题，那其实我第一个都回答他。少子化已经是很多年的事情了，会被打入冷宫的，注定要代表呢，他要当一个 loser。那能够念我们弘光幼保系的，绝对不会是 loser， 因为相关的课程、相关的活动，我们会希望让学生能够学到这一些所谓的带得走的能力。可是呢，每学期上课下来，或是在跟我们系上老师在做讨论的时候，也深深的感到隐忧哦。隐忧的地方是在于呢，对于同学们在课堂中，老师们规划了很完整的课程的，安排了很多的活动，甚至希望你这个大一到大四能够好好的学习，是具备竞争力的。可是有那一种一年不如一年一年不如一年，不是一届比一届差而是大一很认真。大二开始松懈，大三开始摆烂，到大四的时候呢，感觉起来好像让老师们深深的有点恨铁不成钢的感觉好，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各位或许可以再去思考少子化、儿童整个的产业，各位未来念幼保系出路是什么？你要当一个幼教老师，你要当一个教导员，你要当一个保姆。可是各位念幼保系的各位同学们，你知道？除了当老师、当教导员、当保姆之外，幼保系毕业还可以做什么？可能有同学会说：“老师，我要去 7 当店员。”好，当然也可以啦。当然，但你可能都不用念大学了好，那所以呢，我会觉得呢，需要让各位能够去清楚了解，在整个的儿童产业里面，过去我们把它叫做所谓的教导产业，好像只能够教书，只能够当幼教老师、当教导员、当保姆。但事实上，整个的教导产业，或许我们不叫教导产业，而是叫整个的儿童产业。除了当所谓的老师之外，其实还有很多不同的选择。那这是我今天希望能够透过今天的共同发挥，让各位能够了解的。过去我们所知道的，各位所熟悉的教导产业里面，可能就是到幼儿园去工作。或是呢，到这个呢，当居家的这个保姆，所以呢，你的工作职称里面呢，包括从助理教导员、幼教师、行政助理，甚至你可能过了5年、10年之后呢，你去考园长班当行政，好，这是传统的这个教导产业。但是各位知道吗？在传统的教导产业底下，其实并不单单只有这些所谓我们所熟悉的工作而已，因为整个的儿童产业非常的大，少子化。它是一个危机，但是它却是一个很大的转机，因为它开拓了更多的所谓的儿童产业。也因为少子化，所以在整个跟儿童有关的所谓的这个呢产业里面，或是我们讲服务业里面，它其实呢更加的多元，更加的精致化。所以包含哪一些？包含我们这边所列出来的，可能跟图书有关的。上个学期，五南出版社他们在台中火车站前面有一个这个呢四楼的这个五南图书，他们在1、2楼呢改装成这个呢所谓的这个类似亲子餐厅或是这个呢亲子的这个 playground 这样子的一个场域。但是他觉得，他们是做图书的，他希望能经理谈是不是能够把我们的儿童文学、故事说演、绘本赏析这些相关课程所培育出来的说故事的能力、带活动的能力带进去儿童图书产业去。那未来当然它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趋向。儿童才艺补习班、游戏故事屋、用品玩具等等，其实各位看到的，我们列出来的只是条列的这个项目而已。所以只要跟儿童有关，或是说只要跟人有关，其实跟我们幼保未来的产业都是有关的。好，那所以各位需要能够知道它之所以会有关有几个重要的趋势。第一个是市场在转型，
整个不管是台湾也好，国内外都好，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趋势是，传统的市场里面好像幼教就只有顾小孩，但是现在因为少子化的情况之下，更加的多元跟精致化，在所有跟亲子有关的，我们都需要能够去了解。那当然，现在因为生的少，所以呢不太可能让孩子自己去，所以很多时候我们还要兼顾的是家庭。所以在整个的儿童产业里面，我们需要能够去了解的是，我们要怎么样的去兼顾亲子，也就是不单单的只是了解儿童的需求在哪里，我还要能够知道，当一个父母亲他有3岁小孩的时候，他的需求是什么？他有一个6岁的孩子的时候，他的需求是什么？那甚至如果还有其他家庭成员的时候，所以我们要考量的是了解全家人的需要，那你的服务才能够呢推动出去。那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市场转型是呢，已经是一个世界化的一个呢潮流趋势，所以你不能单单的只是呢画地设限，我只是要留在台中就好，我只是要留在彰化就好，或是我只是要留在台湾就好，因为整个市场化、世界化的这样的一个潮流呢，包含海外市场。是我们一个很大的一个呢就业的一个空间，特别是这几年呢华文热中国势力崛起，所以很多地方的华人呢开始呢要着重他的孩子要学华文，包含中国大陆。或许你会说中国大陆为什么它需要我们？因为以幼儿教育来讲，台湾的幼教在整个东南亚应该是数1数2的。那所以我们整个课程的品质，整个呢幼教人才的这个专业度，都比其他国家还要来得好。包含新加坡、包含马来西亚、包含澳洲，有很多的华人，过去他们只琢磨在这个呢，把家里面的这个经济顾好。但是当华人把经济顾好之后呢，他当然更希望我的孩子要能够懂得，身为一个华人，他要会华语。所以，包含新加坡、包含马来西亚、包含澳洲等等，有很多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呢华人的市场，特别从幼教开始，从幼儿园开始。所以我们有很多的学姐呢。这5、6年下来，我们已经有100多位的学姐到海外去实习，那也有30多位的学姐顺利的留在海外，成功的就业。那所以各位要想的是，各位念大学，当然要衔接就业职场。你要衔接就业职场，如果你说我只能够在这里，我只能够在我家隔壁的那一间幼儿园，我只能够在我毕业的那一间幼儿园里面，那很抱歉，你的未来已经看不到了，因为你的未来就只有一条路而已。所以你需要能够知道整个市场转型，你需要能够培养兼顾亲子的能力，你需要能够具备所谓的走出去的能力。另外一个部分是呢，各位需要了解的是整个幼教产业在做转型。转型的过程里面呢，以前我们说念幼教要干嘛？网络上不是很多人流行嘛？这个一句话会把这个某个科系会把它会想要把它杀死吗？幼保系幼教界在做什么？就顾小孩嘛？错。那许多以前没有知识水准才会说只是顾小孩而已。幼教已经发展到专业的发展了，也就是说，你需要能够去了解到底儿童的发展，2岁、3岁、4岁、5岁，分别他的每一个领域的这个发展到哪里。今天孩子没有办法注意力没办法集中的时候，那我可以怎么样去观察？我可以怎么样的去引导他？所以在整个的这个市场的这个呢产业转型里面，精致化，那所以包含。国家的整个教育政策里面也在做提升，包含在民国101年的这个幼教法，包含新课纲的制定。过去的幼儿园或许呢没有一个很不般的这个呢统一的这个所谓的课纲或是品质目标，可能各个园所依的这个市场取向，家长希望能够学英文就教英文，家长希望能够学写字就学写字，但是慢慢的在整个的这个呢政策跟品质的这个提升之下，那所以你的专业就需要能够被发展出来。那你的专业需要能够被发展出来，其实课程的学习就会变得非常重要。好，那另外一个部分，当然因为市场转型，因为整个产业的转型，如果大学西科的这个课程还是呢就是很死板板的，没有任何的变化，那其实各位4年下来学不到东西。那我说这个前阵子记者在问我少子化对我们系的这个影响的时候，我说对我们系没有太大影响，因为我们的招生还是一样每年都满招。那我们的学生的就业率每年都达90% 以上，不会担心找不到工作，只是能不能找到一个更好的工作如此而已。那为什么呢？因为在整个西科整个的这个产业市场转型之下呢，我们系的整个的一个人才培育里面都在做调整，包含我们用一个幼教主轴3个模组：托婴、照顾跟特殊教育。
目的就是为了能够培养各位更多带得走的能力。包含我们有3个幼儿园，我们有4个公办民营的这个多益资源中心、托婴中心，还有呢社区保姆系统，让各位进到大学里面来，除了能够去当志工，除了能够呢去实习，未来甚至也会是各位的一个就业的职场。好，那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各位就需要能够知道，在这样的潮流趋势之下，你的未来其实不是只有一条路而已，你的未来也不是呢你原本以为画地设限的。整个的学前教育跟幼保产业、儿童产业里面，它的路是非常宽广的。但是重要的来了，虽然路很宽广，但是还是取决于你的能力在哪里。哦，那我想这也是呢，我们很多时候在跟老师们在讨论的时候很担心的一件事情哦，到底大学生在做什么？以前讲这个university哦，这里玩4年，那没错了，这里玩4年，玩完4年之后，你要去哪里呢？都要晓得。过去各位如果念高职，可能呢好长一段时间，高职已经没有太多的这个实习啊、实务技能的这个培养。为什么？因为很多人都要念大学的。可是念完大学之后呢，大部分的科技大学、技职教育的孩子呢，毕业之后就是就业。那你有没有想过，你的就业能力准备好了没？虽然弘光幼保系它是一个呢，毕业之后就是一个口碑，不怕找不到工作。但是如果你工作第1年领2万5，工作第5年也领2万5。那代表的是你在大学这4年里面不够努力，所以你需要能够好好去想，到底大学要学什么？学校的这些课程，我想每一门课程，老师们在上课之前一定都会呢这个耳提面命然后呢我常讲幼保系的老师是比其他系的老师最为鸡婆的不管是女老师还是男老师都很鸡婆就长两枚为什么？因为希望同学们在这4年里面，或者在每一门课程里面都能够有很好的这个学习。好，那另外一个是什么是带着走的能力？或许你可以得到学分，你可以得到分数，但是你带走了什么呢？所以老师期待各位能够多去思考，到底我现在是大1，我学到了什么？我现在是大2，我学到了什么？我是大3的，人家讲大3拉警报。拉警报不是没有男朋友的拉警报真的大3要拉警报是到底我学会了多少？如果你觉得很多东西你是非常模糊的，只是一个大方向而已，就很常在课程里面所讲的。如果今天人家问你，然后呢，为什么你答不出来的时候，代表的是你的专业度是不够的。你是1年级，你可以说好，我可以再学；你是2年级，你可以再学。可是你是3年级的时候，其实真的要好好去想想看，自己接下来要怎么样子把握剩下这1年的时间。好，那所以到底你学到了什么？另外一个问题呢，其实呢，从大1进来的时候呢，我就透过很多的方式呢，跟同学们在讲，到底你念大学是为了什么？现在在这里，以后要去哪里？未来要去哪里？同样的，我希望同学们每1年都找一个时间，或许不叫新年新希望，而是呢每年的一个自我的这个呢反思，想想看，到底我要的是什么？我想要去什么地方工作？好，我想的是什么？那很重要的是，那我可以做得到吗？他需要具备什么样的能力？为什么西藏会安排呢？各位要去做100个小时的儿童产业志工，其实就是希望各位在大1到大3的时候能够多进现场去看。你进现场去看，才会知道说，我想要成为一个保姆，那他需要什么能力？我想要成为一个老师，他需要什么能力？我想要成为一个呢，说故事的这个大姐姐，带运动的这个大姐姐，她需要什么能力？你唯有进现场去看，你才知道现场需要的人他需要什么能力，而你再去对照自己到底有没有。如果没有，好好利用在大学的时候去把那个能力把它补起来。好，那最后其实要跟各位讲的是。每一个同学，其实你能够进到弘光幼保系，代表的你的能力是被肯定的。我们常在跟同学聊天的时候，会发现同学们呢，很多时候自卑感很重，会觉得呢自己可能呢没有像这个人家怎么样比较厉害其实不是，唯有先肯定自己，才能够去创造自己的价值。那我说没有教不会的学生只有没有办法肯定自己的孩子。所以要告诉各位，相信自己。你一定可以做得到。那最后这一句话呢，跟各位呢，做今天的这个结尾的分享。这是我很喜欢的一句话。我说今年是我第20年教书。
那我在教书的过程里面，其实呢，或许各位可以去问自己为什么想要当老师呢？我很常讲小学2年级就立志要当老师，从此呢志愿没有改变，不管是教什么样，教小学的、中学、大学、教研究所的，教一般的孩子，教特殊的孩子，对我来讲，成为一个老师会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但是老师的信念是什么？这是我一直奉行的一个信念当一个老师，每一天你都有机会打开学生的世界，然后呢，给予他们改变因为那是一个老师最可贵的地方，不是钱多不是呢这个呢工作很轻松，而是老师是可以改变人的。我相信各位会念幼保系，会喜欢跟孩子互动，会喜欢呢成为一个教学者或是一个儿童的一个服务者。相信心里面都有这样子的一个呢，一个所谓的信念存在，所以最后还是要提醒各位，不管你现在是几年级，好好的去想想看，自己的未来路是很宽广的，但是在于你自己怎么去创造。好，那当然，对于系上有任何的问题，系上的老师们、学姐们都会非常乐意跟各位呢做分享、做解答。那所以如果待会如果有一些问题呢，也欢迎各位再把你的问题呢写下来，或是再提问，或是呢私底下来找老师都可以。好，期待各位每一个人从现在开始去主动踏实，创造你的翻转你的幼保人生。好，谢谢各位。